Hello， 大家好，我是 RT。三个月过去了，又到了换老婆的季节。这次是满满的续作，满满的第二季。那么废话不多说，马上就让我来帮大伙验验货吧。首先第一步就是本季最奇葩之作 Conception。这个单字的意思就是怀孕受精，妊娠时了重负的。什么产子就是入味，我而是那些都是屁，没有那么多意思。但那异世界已经不够奇特，打电动旧世界也不够新鲜。那么我们就到异世界去让人怀孕来拯救世界吧。由同名游戏改编而来，就是一个靠啪啪啪来拯救世界的故事。一开始女主约男主上天台偷油吃，下不来。哦不，那是老鼠的故事。女主在天台告诉男主，我有了，而且爸爸不是你。男主一听晴天霹雳，那你居然不是我的。不对啊，跟我屁事，我们根本没走复过。然后两人就被吸到异世界去了，然后女主就被颜色了，然后就生了，没错，从嘴里生出一坨怪物来，然后就被砍了，可喜可乐。后来就被异世界的人带到了汽车旅馆准备生孩子，还准备了天选蛇宫不给你选，因为社会都得轮过一遍啊。一集一位，这样一季就可以结束了。然而本片动画要剧情，每一剧情要卖肉，没卖肉根本四不像，只有一只生物在那边一直开黄腔。然而游戏其实也差不多，那如果兴冲冲的下载怀孕，以为会有什么怀孕的剧情，殊不知根本不会怀孕，没有香肠进去小猪噗噗噗的出来，只有爱好的医师，然后小孩就噗噗噗的一直出来。而且游戏里根本没有动画里的汽车旅馆在那要做不做的，如果不是通篇准的可以，我还真看不下去。大陆的和谐版更是升华到了艺术的层次，不看可惜。紧接着是《闪乱神乐》第二季，游戏改编的水枪业配大作，被某种液体喷到就会消失的衣服 SOD 什么的都是真的，满满的婆，满满的肉。什么？你跟我说你看这部动画是冲着剧情去的？这就跟大雄不爱看静香洗澡一样荒唐啊！非常适合专门研究女体健康状态的研究生，还有爱玩水枪的观众们，每周都可以射好射满。宇宙战舰提拉米苏也是马上出第二季，这一战题材搞笑翻，虽然这一季没了片尾的有趣手稿，不过上一季已经那么搞笑了，这一季应该也不会让大家失望才是。然后是千呼万唤使出来，暌违四年终于再次与大家见面的剑艺术线上第三季。但是现今是水温动画当道，剑艺术线上试了两次半年的水温，大红大紫后终于敢大补一点了，这次是满满的年番，满满的感动，让大家一整年都不会孤单。于是他们同人带着老婆牵着手还走在路上，突然就被马匪给插了。而插他的这人便是剑艺术线上第一季里杀人工会微笑棺材的杂鱼。但他被插的居然是同人而不是雅斯娜，这点让人十分惋惜。就这样，咱们的同人这次不打游戏，要去拯救异世界，只要画风不变成小孩脸都可以看了。然而这一季可谓是续好续满，再来又是一部第三季魔法禁书目录，跟 SAO 一样的电击文库下的作品根本塌失地。这次画面全面升级，就连你们的老婆玉版也是全面升级，还不婆爆。那剧情有小说撑腰，只要动画组不魔改的话，基本上都不会死到哪去。不过魔镜3比 SAO 3隔得更久才出，整整8年啊，肯定是赚得太少才隔这么久。始终粉丝们还不快去买一波周边贡献下一季的动画门票，不然就真的是有生之年的魔导少年最终章。知道我为什么番外篇这么多还能够出最终章吗？因为我们是妖精的尾巴。OK， 我只是来看我老婆最后一面的。接下来是火之丸相扑，极度罕见的相扑题材，唯一一项在现实与动画都乏人问津的武术运动。嘿，同学同学，请问要加入相扑社吗？哈，相扑，你滚一边去！嘿，主编主编，请问把相扑画成漫画有搞头吗？哈，相扑，别傻了好吗？真相，主角是一位在小学获得双冠王的相扑中毒者。没看过这部动画，我还真不知道日本学校居然有相扑社。那相扑比赛里是没有体重的分组限制的，所以体型越大越重就越吃香。不过还得练就能够驱动此身躯的力气与技术，那才叫力士啊。因此相扑选手会尽可能地把自己吃得越大越重，也就衍生出了相扑火锅。这么火之丸还在相扑火锅中加入了高蛋白跟大蒜，也只有同为体育狂人的摔角同学吃得下去。而那相扑在刚发
发明的时候，那可都是瘦子在练的，尤其是日本战国武士之间更爱相扑。殊不知现在要成为力士，却有体型的限制，至少要有173公分、75公斤以上才行。于是先天上体型没达标的主角，为了打破这个体型的规定，决定称霸高中相扑界，让相扑界对他网开一面。就这样练就了一身屌功夫，屌虐不良少年跟国体大会摔跤冠军。殊不知日本相扑界真的是招不到人，毕竟当相扑是要让自己身处肥胖的高风险之中，因此相扑选手的平均寿命都很短。在2012年还曾经放水让167公分的弟子成为力士，但是咱们主角火之丸还是差了整整10公分呢。总之是一部完全不同领域的作品，相当有趣。那就说到罕见的运动武术题材，这一届还有强风吹拂和风舞高中弓道部。而强风吹拂是一部2006年就有的小说，真人电影版更是2009年就有，动画公司 Production IGG 排球少年之后又一力作。咱们国王萨马上了大学之后就抛弃排球跑来跑步，还化名藏原走，还是曾经备受期待的天才跑者。殊不知打麻将把钱输光了之后狂奔绕跑，最后在学长的帮助下逃到一间破公寓跟9位臭男生一起住，就这样上了贼船。住进公寓就等于进了大学田径社，于是一群门外汉为了参加长跑接力而努力训练。而这长跑接力又称相跟一船，是日本从1920年开始就有的盛事，总共20队，每队10人，一人负责一区 21.0975 公里，从东京跑到标速宅男最爱的相跟泡温泉再跑回来就对了。不过在参加这比赛之前，除了10队种子队，还有无数学校要竞争剩下的10队名额，而且参赛选手还都要有5000公尺16分半以内的正式记录才行。你说这有多快？台湾目前最快也不过13分54秒，还是2002年的记录啊。而国军跑3000的标准是12分内，当然这对每天都有在运动的人来说可能不难，不过这10人里面有一个老烟枪，6个没在运动，加一个死瘦仔啊，有很多事现在不做以后就不会做了。我敢肯定的是，跑步是一项训练毅力与恒心的好运动。像最近的 Princess 一传，就有一位女选手跑到一半骨折，最后爬完全程的事迹令人相当敬佩。而动画剧情有趣有笑料有梦想，作画不差，是一部相当有趣的动画。然而这一类正常现实题材的主角们肯定是每一个都要有点病才能演下去。而另一部弓道部则是轻小说改编，2016年到现在只有2本而已，主角因为不明原因心性的无法好好射箭。而风舞高中弓道部更是久违的重新开设，就是让大家看看咱们主角是如何排除心病与伙伴们一起夺得冠军的故事。而且5位主角都是男的，而且难得有一部动画能把女角画得跟男生一样，实之无畏，弃之可惜，肯定是女性向作品。不过我倒是看得相当津津有味，一直都想尝试弓道的我，却始终都只有在想的阶段，只好透过动画来了解弓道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了。但是如此古色古香的武术，又古都之称的京都阿尼美来制作，实在是绝配，画质肯定是不在话下的。我现在什么都不想做，只想看运动武术动画们。Radiant 又是剑与魔法的世界，又是一位魔法白痴。你是从魔法阵里掏出一把大剑来，我都不怀疑你是黑色五叶草了。不过在这世界观里，魔法师是被一般地人儿们所讨厌的，为什么呢？因为恐惧，而恐惧则来自无知。我他妈要是主角，早就一拳打烂你们的脸了。那这是一部王道少年漫画，是不可能做出这种出格的势力。众人对他的敌视与讨厌，那都是为了彰显主角所铺陈的道路。于是主角就要在这样的环境下拯救世界，让这些低能的人类们免于外星怪物 Nemesis 的摧残。SSSS 电格力动漫，也就是电光超人古力特的动画版。而这个电光超人可是在1993年就拍出来的特色片，在当时电脑还没普及的时代，电光超人就跟上了网络与电脑病毒的题材，可说是相当高端。不过到了现在才出动画，那就不算高端了。剧情描述就如高一的主角想玉泰某天醒来之后，发现自己连自己叫啥、家住哪里都不记得了。后来在妹子同学的家中发现一台旧电脑，居然在跟他说话，就这样掉入了咸蛋超人的魔掌之中。从此每集都要跟活过来的 PVC 怪物对决，守护地球。来自缤纷世界的明日，近年来少有的没有漫画与小说的完全原创动画。看到这精致的画风、美丽的风景，不管他演的是什么，就已经吸引我的目光了。是不是竟是现代与魔法结合的世界？一眼看上去就有病的主角月白瞳美，生于魔法世家却讨厌魔法，从小就是个色盲，除了阿嬷以外对所有人都紧闭心扉，最后就被阿嬷打回过去见还在读高二的阿嬷。现在的阿嬷只说了：乖孙，你是要回去看到以前的阿嬷，你的文青高
二病就会医好了。于是回到过去的童美马上被颜色，那便是咱们的男主迫于无奈，只好给他一点颜色瞧瞧。目前还不知道他到底是童美的阿公还是准情人，说不定男主最后还可以来个祖孙洞啊，算是一部相当有趣的作品。关于我转身后成为史莱姆的那件事，像在蜘蛛之前先来试水温，凭借着小说的高人气，稳扎稳打应该是不会差到哪去的。剩下没有动画化的就只有 Remonster 了，最好给我做成18加盖尔的画面都不准少。不过 Remonster 那已经不是哥布林的境界，而是哥布神的境界啊！因此要是碰到写实风的哥布林杀手，那大概就跟捏死一只蚂蚁一样轻松。而这部哥布林杀手写实的跟火与幻想一样，只不过这里的哥布林们的技能肯定是都点到交配去了，在这方面的真实程度可说是完胜火与幻想百倍有余啊！然后就是看着哥布林杀手是如何专业的使用各种手法宰杀哥布林与斩草除根，是不是那神官妹子却在一旁唧唧歪歪，这样好残忍，怎么可以连孩子都杀，优柔寡断，我看你他妈还是包包宽宽邓丽红干啊，跟人家当什么冒险者。在这残酷的现实之中，你眼中看到的是怪物是哥布林，而在他们眼中你也是他们的哥布林，今天你不弄死他，明天他就会弄死你。那碍于分级制度一堆黑幕，让人看了实在是不够痛快，算是他回忆的败笔了吧。此处到处都是本，做的 BD 无修正。然后是逆转裁判第二季，经典游戏改编记录其名，就是在最后绝体绝命之时逆转的故事，对他有爱的人肯定是不能错过的。动静口是种 RE 第二季跟亚人一样，都是少有的种族对立题材，他们的看点往往在对于剧情的反思上，只要是会思考的生物就会有看起来好的与看起来不好的存在，例如垃圾不分而战斗场面就只是为了商业市场的套路罢了。如果东京口失踪在剧情上跑题了，那就什么都没了。兔头少年梦到兔女郎这类型的动画一开始都是布局循循善诱，然后再慢慢地揭露谜团，最后再给你一个大爆点，于是为了一开始就吸住大家的目光，马上就让主角在图书馆碰到兔女郎，也就是你们的老婆候选人，还弄了一个故弄玄虚的思春期症候群，搞出薛定谔的兔女郎，也就是借用了薛定谔的猫来包装的校园爱情故事啦。我喜欢的妹妹不是妹妹，堪称本季最强黑马，最强的崩坏黑马，最近没什么毛病，就是标准的轻小说套路，妹妹哥哥一秀你一哭，妹妹想干哥哥，哥哥却想干妹妹小说的妹妹，所以两人只好联合起来写小说的故事，殊不知作画异常崩坏，从第一集就崩到谷底，还有些动作根本卡到是用 GIF 做的吗？而负责原画的却是一个人，还有五游，很多人以为五游是一个人，殊不知他是一间真真正正的动画公司，而且至今只有300万日元，哪怕他公司阵容只有10个人好了，每个人月薪给最闲料的20万日元，那也只够他付1个半月啊！所以大家就别太苛责这血尿业界，说不定他真的只请得起一位画师呢。叛逆性百万亚瑟王和梅鲁可物语大型手游广告动画，没什么好说的，有玩的去看。然而这一季的原创动画实在不少，这部 Zombieland Saga 推荐给想看腔作的各位，绝对无腔，腔到爆炸，主角是一群僵尸少女，还会 rap， 可以，这很 cool， 去看，通通去看。学员巴萨拉，恶搞恶搞再恶搞，咱们战国不打，这次换到学校来打，你是不是想分一杯校园饭的羹啊？校园剧配这 OP 是想烧死谁？青春与正宗的决斗，这次成了棒球部与足球部的战斗，热血足球 VS 六刀流棒球棍，又一部枪爆的作品。希望最后不会中暑才好。书店里的骷髅店员本田，又是一部日常爆笑喜剧，还能够学到很多书店打工的眉眉角角，血汗程度完全不输咱们小七店员啊，就爱这种不正经的东西。尤里西斯·尊德与炼金骑士，不要怀疑，我就是冲着那堆巨乳而来的。什么魔法与剑的世界根本就是充满巨乳的世界，只有圣女真的是平乳，你还真活得下去呀、啊、要是我早就致敬了。最后是 WD 卡，初めてご覧になった方のために説明しよう。彼は女ではなく男。そしてこれはヒーローの話ではなく、税金で働くしがない刑事たちの物語である。
没错，就是一个娘炮立志成为英雄警察的故事。剧中有一种毒品用了会让 GG 阴阴的，最后还会对 GG 使出部分被化之术，变得无比强大。于是主角所在的特别警察组就是专门处理这些 GG 的，稍有的将日本漫画加入美漫的元素，大到场景建筑，小到房间装潢，还有人物的服装设计，都让人非常的耳目一新。不过这类型的动画都相当冷门，就是了。这一季里我个人非常喜欢的一部作品之一，我是 RT， 你的老婆挑好了吗？我们下次见，拜拜。